12月20号晚 ,SNH48A 发文称黄婷婷单方面在社交平台发布解约声明，公司毫不知情，深感震惊与失望，并表示黄婷婷目前依然为思巴文化旗下的签约艺人，现已由司法务部门介入处理，请大家静待后续的官方声明。公司回应称，2019年12月20日，上海思巴文化传媒集团有限公司全约艺人黄婷婷单方面在社交平台发布解约声明，公司对该解约声明事先毫不知情，深感震惊与失望。黄婷婷目前依然为上海思巴文化传媒集团有限公司旗下的签约艺人，现已由我司法务部门介入处理，请大家静待我司后续的官方声明。